三番把大掃把，推出垃圾車一架，要搏三餐飯，朝晚都出馬。茉莉麻茶酥餅店真多鬼馬，我做到好乜話？鹹蟲入舞院，原來為好揸拿，意入家無罪假，調情夠肉麻，三溫暖共你鬆下，四處無常裝酒吧，烤生口鹽刮花，跑馬遊到家，掛名先不共聚情話，肅清煙倒禁令下，做狗馬毒品啊！